下入鹽鹽，煮個簡單又鮮甜嘅湯水。大火熱鑊，以下1湯匙油，油熱，15g 薑絲，煎香20秒。1湯匙蝦皮，150g 已開冰嘅急咁熟蜆肉，1小撮白胡椒粉，1茶匙魚露，1湯匙味淋，炒勻30秒。400g 嫩菠菜葉，半湯匙麻油，1000cc 滾水，攪兩攪。1茶匙雞粉，1茶匙鹽，攪勻煮滾。2隻發開嘅雞蛋，輕輕拌勻就做起啦。